At the 48th session of the UN Human Rights Council, China and a group of countries on Monday expressed their deep concern over the persistence of systemic racism, racial discrimination and increasingly serious hate crimes in some countries. 尽管国际社会为打击种族主义做出了许多努力，但消除种族主义、种族歧视、仇外心理和相关不容忍行为仍然任重而道远。我们对一些国家仍然存在的系统性种族主义、种族歧视以及日益严重的仇恨犯罪等问题深表关切。奴隶制、跨大西洋奴隶贸易和殖民主义是种族主义、种族歧视、仇外心理和相关不容忍行为的主要根源之一，其对享有所有人权的负面影响一直延续到今天。我们呼吁有关国家正视历史，正视自身存在的系统性种族主义和种族歧视问题，采取切实行动，全面有效落实德班宣言和行动纲领，消除奴隶制、跨大西洋奴隶贸易、殖民主义的遗毒，共同努力实现种族正义和平等，真正促进与保护人权。